大家好，欢迎来到 TVBS 看世界。台海风云，全球戒备一触即发特别节目，我是彭志宇。俄乌战争打到现在已经500多天了。根据我们录影这一天，7月19号最新的数据显示呢，已经造成了6万多人死亡，而且财损也高达了4000多亿。而现在大家都想问和平在哪里？而现在整个战事的最新进展是呢，瓦格纳现在兵变，而且也造成了俄国的动荡。同时呢，乌克兰的反攻态势也没有想象中的这么理想。到底这场战事会怎么演进？是今天我们想要带大家一起来讨论的。我们先来欢迎今天的来宾，今天加入我们的是国防战略与资源研究所的所长苏子云，苏所长，你好。主播好，大家好。好，所长好。等一下我们都会跟所长有更深入的讨论。我们先来看到现在在瓦格纳兵变之后，虽然只有短短的24小时，但是激情过后却余波荡漾。一起来看。乌克兰第80空降炮兵旅士兵发射英国制 L119榴弹炮。他们在距离巴赫姆特最前线不到5公里处展开火力支援，但过程并不轻松。If you hear a whistling sound, it means a shell is falling nearby. 因为俄军也密集的反击，并派出无人机从空中刺探。So once again, just before we were about to shoot the L119, we got the information that above our head there was a drone. So we now have to mask the howitzer back and then run to the shelter. 此时乌兵只好先躲进战壕，确认安全后才能继续反攻。俄军之所以越打越吃力，主要就是少了瓦格纳帮忙。到底佣兵集团在忙些什么？卫星照片做出解答。This satellite image taken on Monday shows how just after 11 a.m. local time, you can see the line of trucks coming off the highway and towards the base itself. And we've got another image taken at exactly the same time that shows that the convoy is actually so long that part of it is already heading into that military base itself. 瓦格纳车队陆续抵达白俄基地，相同时间，网络上也流传好几段挂有瓦格纳旗帜的车龙，全部都是在往白俄的高速公路。The locations of those 3 convoys. Here's number 2 in Russia, number 3, and this is that first one close to the military base. Now, why this all matters? If all of these convoys, each containing more than 90 vehicles, arrive at this base, it signals a potentially sizable concentration of Wagner forces inside Belarus. 瓦格纳未来何去何从？外界雾里看花。上礼拜，普京还受访称，瓦格纳在法律层面并不存在的话，几天后马上又出现这段影片。ЧВК «Вагнер» убывает в новые места дислокации. Российский флаги ЧВК «Вагнер» снять. 几名穿着军装的人煞有其事举行瓦格纳降旗典礼，高调宣布撤出主要基地。现在不止基地要消失，普里格金恐怕无法再当瓦格纳领袖。Russian President Vladimir Putin, meanwhile, says he has proposed a new leader for the Wagner mercenaries. It's this man, senior Wagner commander Andrei Trushev. 因为普京突然提名新人选，这个人其实也是瓦格纳集团创始成员，曾参加过叙利亚车臣和阿富汗战争，只是谈到最后也没有定案。目前只能确定瓦格纳部分成员似乎开始在白俄打工，当起教官。Главная особенность занятий инструкторы, ими выступают бойцы из ЧВК «Вагнер», которые передают белорусам свой боевой опыт. 乌克兰反攻关键时期，美国防长和参谋总长联席会主席在与乌克兰及其盟友举行视讯会。对于有人质疑乌克兰反攻太慢的说法，美国这样说 ：What the Ukrainians have, though, is a significant amount of combat power not yet committed. Right now, they are preserving their combat power. And they are slowly and deliberately and steadily working their way through all these minefields. It is far from a failure. In my view, I think that it's way too early to make that kind of call. 否认乌军进度落后，强调还有大量的战力还没投入。与此同时，俄罗斯军队还是状况一堆，像是闹急温。
日前在亚速海坠机的苏凯25受训飞行员证实弹跳后迟迟等不到救援，最终溺水身亡。对比飞行员的生死，俄国更聚焦保密防谍。В Угличе Ярославской области был предотвращен теракт. Как сообщили в ФСБ, задержана работающая на СБУ женщина. Отмечается, что россиянка собирала информацию для теракта на гидроэлектростанции. 俄罗斯声称逮捕一名密谋攻击俄国水电站的女间谍。尽管战况焦灼，俄罗斯还想找更多人当炮灰。俄国国会宣布将对男性的入伍年龄延长至少5年，最高级别的军官只要不超过70岁都可以再征召服役。这新闻综合报道。现在我们要持续来关心到是瓦格纳这个组织在后续还会有什么变化。我们从他的领袖开始来关心。我们知道他之前的领袖是普里戈金，但是呢，现在他的这个威严的形象似乎荡然无存，而且甚至有他的不雅照也对外流出。大家说，是不是克里姆林宫刻意的外流他一些比较不雅的影像，要来破坏他的形象？甚至他的总部啦、他的豪宅也都被抄家，而且这个画面也都在媒体上还有网络上流传。另外要来看到是普京现在反正走的是一个亲民的形象，对外希望可以博得好感。而且瓦格纳的领袖现在在普京他的掌控之下，似乎也提出来了一个新的领袖。我想要先请教这个所长，我们讲说瓦格纳的领袖普里戈金，先谈他好了。大家想说，哇，这个发展似乎非正统，很不典型。因为以过去来讲，普京好像都是一个逆我者亡的态势，包括很多的间谍啊，或是他过去他政坛上的反对者来说，好像最终就是唯一死罪，或者是下场非常惨。但相对来说，这个普里戈金逃过死罪这件事，你讶异吗？其实至于我们可以知道，就是说，我们大家网友常说的说得罪了方丈还想跑吗？其实不会的。对，就是像刚才志宇说的，的确之前的这得罪这个就是普京的一些人，包括一些叛变的情报员啊等等的，都在英国，就是说可能被注射毒药啦，都被下毒了。没错，就是说由于普京他是情报机构出身的，所以他可能还是习惯用这种情报的手段来就是惩处一些人，就是他所谓的家规啦。那在这种情况下，就是现在这个普里戈金就是这个瓦格纳集团的前领导人，看起来好像说是安然的，就是说被放逐到白俄罗斯去。但是目前的确就很多讯息来看起来话，对他来讲，可能是不太有利啦。第一个就像刚才志宇说的，他的一些就是说豪宅都被抄家了，而且起出了一些现金，那再故意暴露出他豪华的一些就是家具，还有私人的直升机等等的，那就是表示说，普京他可能真的要开始行动了。第二个就是这个普里戈金他在白俄罗斯就是流放的这个生活看起来也不怎么的那个顺遂，对，就是现在流出了一些不雅照，就是他穿着很简便的衣服，在一个小小的像是行军床上面这样的格局来看，所以就不是一个很好的现象。我们可以说这有点像是俄国版的步步惊心了。那现在接任者也说出来，就是刚才主播说的这个灰头发的这个跟我一样灰头发的这个炮兵上校出现了。对，就是从一个大厨子变成一个炮兵上校来指挥这个瓦格纳后续的一些就是行动。那这位特罗舍夫以前是在战场上就是打滚出来的啦。那加上现在就是说为什么要挑炮兵指挥官，也就是这符合俄军传统的这个用兵的手法，先用炮火洗地，那个洗完一遍之后，那步兵跟战车在冲锋，所以他现在等于是把这个瓦格纳集团要改造成可能就是结合炮步为主的，炮兵跟步兵结合的，那战车的话可能就会收归给俄罗斯联邦国防军去使用。所以我们可以看，现在瓦格纳集团的确是不太妙，但是我想，这是普京是不会把瓦格纳解散，因为瓦格纳对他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经济来源，在国外有很多就是说做了很大的一些收入，特别在非洲国家。那如果这种改革或是这种转变的话，我觉得蛮特别的是，当然他可能对这个瓦格纳有不同的调整，但是换领袖这个方式，换领导人，是不是其实对他在战术的推进上，或者是说我们直白的问，他可能对俄乌战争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
基本上，我想可以这样讲，就是在俄乌战场上面，瓦格纳集团可能会慢慢的淡出。第一个，它已经被俄国的国防军给那个吸收，开始消化掉了。好，那第二个，我们可以讲轻松一点或直白一点，就是说，普京可能会把它改造成一个纯粹的海外企业。也就是说，有私人军队可以在一些就是非洲国家执行，就是说对于这些非洲国家特殊的一个矿产或政府资产进行保护的一个就是盈利手段啦。那再来就是可以看得出，在俄乌战场上面仅存的这个瓦格纳集团，它会被用作几个主要的任务。第一个就是变成俄罗斯国防军之后。它可能就会变成是拳头部队，看起来好像很威，其实这个符合威权国家做法，就是说对于这个有可能叛变记录的部队，那就是当拳头部队，一方面是说棒棒你好勇敢，对，其实是这个等于是说把它变成炮灰，第一波炮灰的概念，对。那第二个当然就是说特罗舍夫他是炮兵的一个指挥官出身的。所以他在战场上的用途可能就会说结合这个俄罗斯的火箭，还有各种炮兵，在进行软化乌军的防线之后，再让这个瓦格纳的部队当就是先锋部队冲锋进去，那俄罗斯的部队再随后进入。那这样子一方面就是等于是给乌克兰就是战场造成另外一个新的一个打法。那第二个又可以消耗掉这个就是这个。瓦格纳集团的残余的部众，大概会是政治上的考量大于军事上的考量。对，没有错，因为其实现在大家会说这个瓦格纳似乎威风不再，不过现在瓦格纳去哪里哦？刚刚其实这个所长也提到说，其实到了俄罗斯去，甚至呢现在包括相关单位说，他就在明斯克的东南部在训练白俄罗斯的士兵啦。所以，但这样子过去就会让大家比较担心，哪些国家比较担心哦？像是波兰，他就认为说，会不会其实这个是俄罗斯对波兰的威胁，而且透过白俄罗斯当一个这个中继站的部分，现在尤其大家比较担心的说，有没有可能这个瓦格纳到了白俄罗斯去，然后呢驻守，连带影响到这个苏瓦乌基走廊，等于说对波兰它的国防安全会造成比较大的威胁。而且 CNN 也说了，他说这个走廊啊，这个苏瓦乌基走廊，它本身是一个北约非常脆弱的一块，对不对？我们可以这样讲，苏瓦斯基走廊，它基本上就是说比较靠近这个波兰啊，它等于是我们说的口袋阵地里面一个可能的那个弱点哦。但是我想波兰大概是不会太担心，他们会保持谨慎，原因在于说白俄罗斯的部队大概就是只有6万多人左右。那相对的，波兰是30几万以上的兵力，所以他是不会担心说白俄罗斯可能是会攻进来。可是的确就是瓦格纳集团现在变成一个军事顾问的性质，也就是把他在战场上的实战经验可能就传授给这个白俄的部队。我们可以这样讲，这是这个普钦先生他整个计划的一部分，就是说。慢慢的让他淡出，就是说在俄国内部的一些事务你有兵权，让他觉得不安全，那让你去处理，就是说在非洲的他的经济帝国，或者是说对俄罗斯的盟国像白俄这一种进行部队的训练，也就 OK， 也就是我们刚才讲，就是说纯粹变成海外事业。那再来就是说对于这个波兰来讲。这个白俄本来就是一个潜在的威胁，因为它是比较亲俄的可是这个就是瓦格纳集团，他担任这个所谓的军事顾问，主要是在于对步兵的一个就是说战术战绩的一个就是战场经验的传授。因为瓦格纳他以往最早发迹是在2014年之后，当时就是在克里米亚危机的时候。就是用小绿人的身份协助俄罗斯正规军打仗，对，表现不错因为都是退役的这个俄军的正规军或是特种部队。接着他们就开始跟普钦合作，就是让他去非洲发展一些海外的事业，担任佣兵那也赚了替普钦的这个私人金库赚了大概将近1000亿美金的收入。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他跟俄国国防部长肖伊古真正的翻脸是在2019年左右。对，这个典故我们可以待会有空的时候说一下，其实也是蛮奇怪的。
那其实我也蛮好奇说，当然我们讲说这个瓦格纳啦，当然在过去它可能可以说是战功彪炳，虽然它都是一个比较台面下、比较地下化的一个公式，但其实我觉得蛮特别，是大家会认为说。他这一次的兵变，反而也让整个俄罗斯的这个国防阶层大洗牌，这事情也是普京的盘算之一啊。没错，就是说普京他终究还是情报体制出身的所以他现在开始在刨根作业等于是说要清内贼了嘛？对，就是基本上当时的瓦格纳集团跟他的普里格金的领导人，他们号称的是要清君侧，对，就是说我对于普京大总统没有恶心，但是普京大总统你旁边被小人被佞臣给误导喽，一个是肖伊古，另外一个是参谋总长格雷西莫夫，这2位让你牺牲了这么多。你看俄罗斯的子弟消耗在乌克兰战场，我在巴赫姆特跟我的子弟兵血战。那当然，竟然这个俄罗斯这个部长肖伊古竟然不给我弹药，就是让我们的人的血都白流了，所以他才发起这个行动。但是后续就是的发展就开始慢慢清楚，原来在俄罗斯的高阶将领里面很多是瓦格纳集团的高级顾问了，所以才会让这个就是瓦格纳集团在发兵之时，在顿河畔的这个城市竟然可以就是兵不血刃的占领南方就是作战区的这个总部，那接着一路向北杀200公里，都已经快靠近那个莫斯科了。所以俄罗斯就在稍微就是协调就是杯酒释兵权之后，就开始整肃军方内部了。所以他等于说是透过瓦格纳当做一个引子，然后其实来检视它里头到底有哪些内贼，而且借此呢来做组织调整哦。那我们再来看到，其实现在当然在这一次的这1-2天的讯息是说，这个俄罗斯就控乌克兰说，这个克里米亚大桥或是大家说克赤大桥是不是你炸的？因为如果这样盘算的话，其实这个克里米亚大桥或是克赤大桥已经是被炸第2次了。在这一次呢，据传是乌克兰，当然他们自己也出面承认了，他们是透过这个无人舰、无人艇的方式来让这一次的克赤大桥出现了爆炸，而且呢也断送了这个俄罗斯军队的一个补给战线。我其实想要请教这个所长，到底这个克赤大桥或是克里米亚大桥，它对乌克兰或是对这个俄罗斯这个战略上，如果真的被炸的话，会有哪些加分跟减分的地方？而且我其实觉得蛮讶异，照理来说，上一次已经被炸一次，这一次应该要特别注意啊，是不是也代表说俄罗斯的军队已经无暇控制很多地方了？我们可以这样讲，先从战略地形来看的话，这个克里米亚它之所以叫做半岛，它并不是说没有跟那个陆地接壤，对，只是说这个克赤大桥，它正好就是在黑海跟亚速海之间这个海峡，克赤海峡上面盖了一座大桥。这个普京先生引以为傲的，他认为是他非常重要的一个功绩之一。没错，就是文治武功，就是这个像他们自称的汉武帝吧，文治武功俱全。我怕他以后会自称十全老人也不一定。那当然就是克赤大桥，它等于是说给俄罗斯南部跟这个克里米亚提供了一个捷径。对，那这样子南部军区就可以快速的把补给品送往这个克里米亚半岛，而不需要通过就是乌东的部分，因为走陆路的话可能会被那个拦截，或者是说要路途遥远，来不及输入这个克里米亚，所以现在乌克兰打了就是开始就是有谋略的部分了。他就是对于这个克赤大桥，就是进行几次的攻击，曾经有一次是截断了他就是这个桥梁，让他无法就是快速的这个执行运补的任务。我们记得那一次就是俄国的铁路列车油罐车起火，那让这个大桥崩塌，那俄军也快速的给它修复。那现在乌克兰又用新的手段，从俄罗斯释放出的影片来看的话，可能是无人船是一个首要的一个威胁。对，这个可以稍微解释一下军事科学的部分。因为我们看到炸桥，可是俄军也提高了防备啊，对，加入很多什么铠甲防空系统，要抓无人机哦。那他号称就是说，他也是阵列雷达，可以扫到这个小小的目标的无人机。那再用机炮或者
者是那个飞弹进行击落。可是这一次来的是从海面上来的哦。我们看到俄军释放出的影片，就是曳光弹拼命的在打，有那个高速的那个无人船。对，原因在于说地球是圆的，所以当这无人船从海平面冒出来之前，雷达是很难找到它的。等到冒出海平面之后，又受到海浪的这个杂波的影响，所以也很难就是用那个雷达瞄准，这是俄军目前不及的地方。那等到这些无人船，甚至有传出是无人潜艇靠近这个桥墩之后，再引炸这个炸药，对，让它崩塌。但其实我蛮好像听起来好像已经是军事武力的对决啦。但其实我蛮好奇说，现在再度乌克兰再度的去炸这个克里米亚大桥或是刻赤大桥来讲的话，上次大家会认为说象征意义比较大。那这一次他对整个战事的推进，又或者我直白的问，有没有可能其实是乌克兰这次会做这样举动，就是他真的很想要把克里米亚拿回来？是代表他的目标是这样子。这是泽伦斯基总统他早前就是对于西方或者是俄国，或者是说土耳其他们这些就是说客提出的停战要求，就是第一个要恢复就是2014年之前乌克兰的领土。第二个要惩处战犯，就是入侵乌克兰的这些战犯。第三个要俄国提供赔偿，因为刚才主持人讲，目前为止损失已经高达4000亿美金了，所以这是他的3要件。那到目前为止，我们可以看，就是他对于克里米亚收复作战还在持续进行当中。那在这种背景之下，大家对于就是截断这个刻赤大桥变成重中之重了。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像是在对付癌细胞的一个疗法，就是让它这个血管无法输送养分。所以你把部队想象成在前线作战，可是它后面有好多的交通线哦。对，就是血管要把物资、炮弹还有粮秣往前送。那如果这个被卡掉的话，前线部队就会慢慢萎缩。那这时候乌军就会就是直接的大兵力就会进去，这是他们策略。不过我想历史就是有时候会重复啦，就是历史上的第一次克里米亚战争是1854年左右，当时是英国、土耳其对上俄罗斯。那也后续也产生了南丁格尔小护士有救无类，不管敌人或是说友军，通通救，才有这个就是说战场人道主义的出现。那克里米亚它在历史上就扮演着俄国一个南方的出海口，不动港的重要地位。因为像说俄罗斯在波罗的海、北海这边，冬天可能都会封港结冰。那克里米亚这里算是俄国少数的不动港，对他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他才要并吞这个克里米亚。那对乌克兰来讲，收复克里米亚，第一个是国家主权，对；第二个的话，也就是可以钳制俄罗斯。所以双方的就是目前的争夺，除了就是台面上的战场之外，背后可能是更长远的战略要素。所以等于说，这一块克里米亚对乌克兰来说，或者是对俄罗斯来说，都是非常重要的兵家必争之地啦。但其实跟这件事差不多同时间发生的，就是呢，其实俄罗斯也中断了黑海的谷物协议啦。当然，外交会讲说，是不是因为乌克兰炸了你的刻赤大桥，所以导致你要对全球的粮食供应进行一个惩罚？但是呢，俄罗斯这边表态说不是，他只是希望说全球都可以来解除对他的经济制裁，所以说他才说他要终止这个黑海的谷物协议啦。那我其实也请教所长说，你怎么看这件事？真的大家有办法解除对俄罗斯的制裁吗？我们的制作单位很棒，我就把这个粮食的差价都找出来，上升4%，这还是经济上的效益而已。第二个最重要的是，你粮食出不来，那可能会伤害到一些开发中国家，比如非洲的一些朋友哈，他们可能就是会面临断粮的危险。那第三个，其实这导致几个效应啦，就是我们都知道乌克兰的国旗是上蓝下黄，就是说它是本来是一个农业立国的国家，蓝天，然后黄色的稻麦这样，等等，那个麦田，对，金黄的麦田的意思，我没有替某个就是餐厅广告，这个可以看的，我们开玩笑，就是说，它本来就是说强调它是欧洲的粮仓，对，
那它的泥土是所谓的黑土，所以在冬天的时候，就是融化，冬天融化的时候，春天的时候就是非常的松软，战车都无法通过，对，让它可以生产这么多的粮食。那现在俄罗斯可能是受不了这个经济的制裁压力，它号称的啦，因为另外的研究有声称说，过去1年的这个经济制裁对俄国的打击有限，对，那现在无论如何，它就是把这个粮食当成武器化，因为让这些粮食无法上船的话，那运输效率就大为递减，像敖德萨啦，对，它就无法变成说粮食的出口港。那你就要经过这个乌克兰就要用卡车的车队继续经过波兰边境，所以俄罗斯目前就是用这个粮食来做武器是一石二鸟，一方面影响国际的这个粮食供应，对，二方面对波兰造成影响，就因为他自己国内本身也是粮价，因为这个乌克兰的相关的运输也出现了一些波动，是这对波兰执政党也造成了一些就是那个农民反弹的压力啦，因为你那个乌克兰的运粮卡车在过关之后，可能波兰境内有些人就会用这个产地价低价那个买入，对，那再流入波兰市场，那就造成那个波兰本地的农民 keep put， 对，股价大跌，对，股价伤农这样的意思，所以普京真的也算是老练啊，就是一刀两刃，不过他这个刀切豆腐两面光，我想可能也不会撑太久了。对，的确，我们看到在可能去年战事刚开始的时候，大家看到的是俄罗斯拿能源当武器，但现在拿全球的谷物，还有让很多人，尤其在非洲的很多人饿肚子的状况之下，他再次拿这个谷物当作武器，会不会成功呢？我们一起来看这则报道。瞄准远处目标，乌军加强火力打击，反攻俄军阵地。一枚炮弹才发射，马上就补来新的弹药。现场的乌兵手脚超快，就是不让俄军有喘息时间。这段大爆炸画面也是出自乌军之手，一口气将隐身建筑中俄军弹药全部炸光。这是双方激烈交战之时。乌克兰南部尼古拉耶夫的农民百感交集，他们一边忙收成小麦，一边要担心作物又要送不出去。Russia says it is terminating a year-long deal that allowed Ukraine to export its grain. The Kremlin says it will no longer guarantee safe passage in the Black Sea, where Ukraine had been moving critical grain supplies through Turkey's Bosphorus Strait and then to the open market. 因为俄罗斯再出招，宣布退出黑海谷物协议，也就是说，乌克兰原本可以经由南部港口一路从黑海到土耳其博斯普鲁斯海峡的路线又要行不通。К сожалению, часть, касающаяся России, этой Черноморской договоренности, не выполнена до сих пор. Поэтому ее действие прекращается. 俄罗斯给的理由是，联合国没有履行原本谈好对俄国粮食和化肥的出口条件，但这种说法联合国并不买单。Ultimately, participation in these agreements is a choice, but struggling people everywhere and developing countries don't have a choice. Today's decision by the Russian Federation will strike a blow to people in need everywhere. 痛批俄罗斯又把粮食当武器。根据联合国统计，俄乌两国所生产的小麦就占全球出口量的30%，玉米也占了20%，当中又以葵花籽油量最多，占了高达75%。若这些通通卡关，等于全球的粮食价格又要上涨。Which of course some nations will not be able to afford if we see spikes like we saw last year. Wheat prices last year reached an all-time high. They have come down more than 50% since then, but a large part of that was to do with this deal. So this deal is critically important, not just for Ukraine, but really for the whole world. 消息曝光后，小麦期货价17号一度上涨约3%，之后回落，因为俄罗斯没把话说死，乌克兰则是气到说干脆排除俄国。І Чорноморська зернова ініціатива може і повинна працювати і надалі, якщо без Росії, то без Росії. Угода щодо експорту зерна – це угода з Туреччиною і ООН. 强调没有俄国协议也能进行，而在联合国安理会上，各国接力谴责俄罗斯。And now, with announcement that it will withdraw from the Black Sea Grain Initiative, Moscow is threatening even more people, more children with
starvation. Russia continues to weaponize food. 认为这么做只会让面临饥饿问题的非洲国家情况更惨。uu fiican yahay boqolkiiba 89 boqolkiiba 99 waan dhahi karaa maadaama hadda qamadiga aad u badan yahay haddii oo wax ku darsanayaan inta badan boqolkiiba most waa boqolkiiba boqol waa。目前，索马利亚的小麦批发商已经剉咧蛋，当地面包业者忧心忡忡，担心原物料上涨又会恶化通膨。苏丹则是因为本身还有内战的问题，担心情况变复杂。Right now, we're looking at around 19 million people in Sudan that are facing hunger. Right now is actually what would traditionally be the lean season in Sudan. So from June to September is what we call the hunger season. So we're looking at around 40% of the population that would not know where their next meal is coming from. 全球因为俄国的片面举动，又要面临粮食危机。联合国估计，最严重的情况恐怕会有4700万人陷于粮食不安。Let me tell you, what he's sending, the message he's sending to the world, particularly developing nations in Asia, in Africa, in Latin America, these are poor countries that are having trouble already feeding their citizens. He's telling them, I don't care. 过去在协议下，乌克兰成功出口3290万吨的农产品。世界粮食计划署也仰赖这条通道，就近提供伊索比亚、索马利亚和也门等国物资。尽管乌克兰还能改走陆路或借到他国，但时间成本都会上升。由于中国大陆也是乌克兰谷物主要外销国，西方国家希望大陆出面协调，劝俄罗斯重新加入协议。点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要持续来看到的是乌克兰的反攻态势哦，包括我们知道，其实从今年年初，我们一直跟大家讨论的是乌克兰的春季反攻，似乎都只闻楼梯响，但现在他们的确开始行动了，但效果似乎并没有大家想象中的这么好，而且这么有效率。我们来看到美国的参谋长联席会议的主席哦，他就说了，其实乌克兰的反攻不能说它失败，只是因为呢，它其实是长期性的一个战争，而且前线的位置开始慢慢的往前移动。我们就想要请教所长了，说我们讲这个乌克兰的战事好像并没有想象中的这么有效果，因为大家原本期待是一个绝地大反攻的态势，但现在好像是慢慢的往这个俄乌当中的这个乌东乌南的这个前线来慢慢的推进，这当中的差别在哪里？我想最主要是因为这是乌克兰军队目前就是步步为营，然后主要是面对这个俄军，就是在防守上，就是他不要造成就前进部队太多损失。我们都记得俄罗斯部队就是之前在新闻上出现很多，他们放那个龙牙，对，就是战车的障碍物，那后面就是战车好，让战车开进去之后可能陷进去，对，那接着就是大片的地雷原，所以现在主要就是可能面对这个地雷原的阻碍，让乌克兰军队前进的时候就是非常的迟缓。那第二个，我们可以说，乌克兰它的这个春季反攻就是只闻楼梯响，一直到变成说夏季反攻，对，到现在已经快要到盛夏了，那剩下的可能最后机会就是秋季反攻了，再来就是进入那个冬季，所以它大概还有4个月左右时间可以进行这个战略反攻的这个作业。那在战术上，这个地雷原就会造成乌克兰就是大量的一个时间的迟滞。可是乌克兰目前看起来是老神在在了，因为一方面就是说他从西方继续得到各种装备的补给，二方面等于是他就是要继续拖，让俄军就是前线就是持续的衰落。那他这时候再利用其他手段，把地雷的威胁排除掉。接着他就是部队就会用侧翼攻击的方法绕过去。对，就是这个跟我们传统就是习惯的，就是看到碉堡就直接冲不一样。这主要都是一个侧翼攻击。所以他现在在行硕，这是最后总攻的一些条件。那总攻，我们说未来4个月，不论是现在到了盛夏，或是到了接下来的秋天，反攻都是一个非常重要。这4个月的关键时间点的话，是不是也代表说他的反攻必须要在这个4个月内完成，他不能拖到冬天了？对，如果说他到今年底
最晚就是可能要到12月底1月前，明年1月前，他就要完成这样子一个总攻的那个就是作战，对，不然的话接着进入就是泥泞期了，因为开始融雪，双方都可能动弹不得，双方又盯在那边动弹不得，对，所以我们从这个时序来推的话，它大概就是在4个月之内要完成这样作业是最好，那再来我们可以看就是其实。从乌克兰目前的一些兵力的配置，他很可能会先就是采取这一边拘束一边打击的这个方法，也就是可能在北边会采取守势，那在南边跟东边采取攻势。我们可以想说，目前它应该是首部曲啦，就是反攻首部曲。对，那接着才会进入续战。那续战之后，他就看俄军哪个防线是比较薄弱了，那接着就突穿。所以等于说，他在这个也许可能是在防线当中，他其实也默默有点像在敲门，看哪个地方比较弱，是，然后确定了可能哪个地方比较弱之后，他可能再绕道这样绕过去。但其实我们来看到，美国现在提供给乌克兰叫做这个集束弹哦，集束弹当然大家。可能在新闻上的想象上，大家都看了非常多，基本上就是把很多的小的炸弹集合成一个大炸弹。大家比较担心的是，因为它的亚弹率非常高，这个未爆的比例达到了20%之多。所以如果你今天打过去，如果美国已经提供给乌克兰了，但乌克兰目前手上是还没有使用，以这个炸弹打下去了，大家很担心的是会不会踩到人道的红线？真的有必要为了推进战争而提供给这个集束弹？可能在很多的国家，全球100多个国家都禁用的这个集束弹给乌克兰吗？真的对战事有帮助？好，我们可以说这种集束弹，白话点说就是子母弹，就是一个炸弹，可能丢下去之后，接着它弹匣打开，可能会抛出150个到200个子弹药，那可以形成个面的一个杀伤。那第二个回到国际法问题是涉及到人道，就是反集束炸弹的这个公约，可是它里面有2个除外条款，一个就是说，你这个小子弹是有效期的，就是不会造成战争结束之后伤及无辜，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你就可以使用。第二个。就是不使用在人口就是稠密区，比如说野战环境，不对人民就是进行这种无差别的杀伤，那可能就会有条件的可以使用。第三个是中国、美国等等这些国家并没有签订这样一个公约，所以剩下来就是要讲武德了，就是变成自我约制。所以我想乌克兰他如果使用这种集束弹药的话。他不可能去炸自己城市的这些人民，就是被占领区，他应该会用在野战的环境。那他目标最重要的就是清除地雷，倒不是炸俄军。就是他这样一片，就是抛下这个集束弹药之后，可能就是可以清出一个比如说3个足球场面积的一个空间。让它后续变成说部队可以快速的挺进，会变成这样用途。那再来就是对于俄军的集结点，那可能就会用这种集束弹药，对他的战车纵队或者是步兵集团进行这一种就是面的打击。事实上我们可以这样讲，补充一下，这种集束弹药或子母弹，是来自于冷战时期开发出来的。它主要目的是要取代战术核武，也就是当时北约面对就是红军就是华沙工业集团的时候，是处于绝对劣势，1比5，一个人要打5个，一辆战车要打5个，所以他们很担心，就是早上起来塞车啊，不是因为上班车多，是因为红军的那个钢铁洪流进来了，战车集团进来，造成大街小巷塞满了战车。那当时的北约大概只有几个选择，就是要么就是丢战术核武，可是战术核武一定会招致前苏联战术核武的反击，那最后就变 escalation， 就是战争升级，最后还是变成核大战。所以有一派的人就认为说，我们应该开发这种子母弹，因为它可以对于大部队形成一个面的杀伤。那另外派的人就是发展新的战略，就叫空陆一体战。那空陆一体战就导出了4个主要的装备，一个是 M1 战车，第二个是 M2 艾布兰步兵战车，第3个是海马斯的前身 MLRS， 第4个就是火山布雷车。这当时就是号称北约的4大金刚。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这4大金刚就是
包括布雷车是用来迟滞敌人，那集束弹药用来那个就是清除敌人的部队集结点，都是防卫性的。所以等于说，使用这个集束弹，某种程度上也是避免双方最终使用到所谓的战术核武这样子的，我可以这样解释吗？对，就是说替代当时冷战时期的这个战术核武。那在现在的用途，当然乌克兰可能是用来清除地雷源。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说，俄军在战场上已经使用集束弹药了，而且俄军使用的这个集束弹药是针对就是驻民地，也就是各个城镇。他希望用这种轰法，就是让乌克兰军就会撤退。那接着又用白磷弹，就是所谓的温压炸弹，对，来进行这种无差别的杀伤。那相对的，西方还保留这种子母弹，而且严格规范这种就是使用的目的，就是说，他们希望这种武器就是在使用的时候不要造成无辜人员的伤害。这个是所谓的双方在使用同样弹药，但是目的不同，就导致正当性跟合法性不同了。了解。那如果在这么多的这个武器挹注的状况下，当然我们知道西方援助了乌克兰非常多的武器。那就所长的看法说，是不是某种程度上，您认为说接下来战术是往上升级，还是有可能逐渐的走向一个谈判桌的局面？所有的谈判都是军事的后果所形成的。像说克劳塞维兹的名言就是战争是政治手段的另外一种延续。可如果我们把它补上一句，就是政治就是战争的结果，那这样就更完整。所以现在乌克兰希望的是以军事胜利来获取就是后续谈判的一个筹码。那当然画出最好最理想状况是可以光复乌东跟那个克里米亚部分。那这是它的底线。对。那接着如果说可以获得俄罗斯的补偿，那当然就是更好。那如果俄罗斯可以惩处战犯，那就是完美。对乌克兰来讲，就是这一场悲剧的时候一个比较公平的一个结束。所以乌克兰目前在做的一些准备，我想就是起码他要光复国土。光复国土的确是乌克兰的底线哦，但其实现在大家在讨论说，现在美国的角色逐渐应该说本来就非常的重，但现在呢，美国的这个中情局的局长伯恩斯跟俄国的对外情报局的局长双方有接触，讨论的就是乌克兰的问题了。大家在讨论说，如果在今天双方没有一个特别有办法压倒对方、赢对方的这样的态势之下，有没有可能干脆就停留在暂时时刻，像南北海这样子？所以大家开始提出有所谓的板门店模式哦。那我也想要请教所长说，您认为这是解放吗？俄乌战争的解放？这个可能是有些人就是想出来的，可能一个 solution 啊。但是乌克兰目前接受了就是几率不高，除非他到我们刚才分析的是用时间点来切。如果到了明年1月，就是最晚的一个 deadline，1月中旬开始融雪之后，他也打不出个结果，他可能就不得不就是默认，但是他不会承认。对，就是说好。那可能就是说，他会持续的反攻，但是不会再有大规模的战事，就变成一个就是一个没有宣布的一个停战期。对，那板门店化的话，就是双方可能会签订一个停战的一个就是条约，就是以哪一条线为那个就是停火区，这样子。那我想乌克兰是不会接受这种条文化的一个停战协定了。那其实我也蛮好奇说，其实刚刚所长说战争跟政治本身，我可以这样解读，它就是一体两面，只是手段的不同。那有没有可能外来政治、国外的大国政治的角力，影响到乌克兰或是俄罗斯在这场战事上的一些布局跟最后的所可能出现的结果？绝对有可能。好，我们先说像习近平先生，他就很想扮演调人，就是说他当然是一个时间管理大师啦，因为就是说他刚开始的时候对俄罗斯可能是表现出比较那个就是比较兄弟情谊。对。那后期看到好像状况不妙，就对乌克兰也释放出一些善意。最近好像越走越远了。对，好。
还甚至还说，尊重这个乌克兰收复克里米亚的这个权利，对，让大家都很压抑。所以大国介入就是俄乌冲突，而且会影响到终局之战是非常有可能的。只是我们现在来推估，就是西方国家可能会有2个想象，或是一个愿景。第一个就是说，乌克兰最好就可以收复所有的领土。那第二个就是起码乌克兰拖住了俄罗斯，对，让他国力大损，也让他损失了大部分的现代化的陆军部队。那如果继续打下去，可能真正要叫停的反而是俄罗斯了。对，所以等于说，这就是如果以美国的角色来说，这可能就是某种程度上的带领人战争。他透过这场战争，其实压制了俄罗斯可能往上发展的空间。可是没有办法，因为这一场战争开出第一枪侵略是俄罗斯，所以他在国际舆论上，他无论如何都没有正当性。我们理解就是普京还有他的部长肖伊古跟他的参谋总长格雷西莫夫，他们早前在国家安全战略报告，在俄罗斯的军事准则里面都一再来说 ，OK， 是你北约就是一直东扩，让我觉得威胁，然后指责乌克兰是北约的这个同伙人等等的。OK， 这都他从国家安全的角度来看的话，他可以这种诉求。可是当他使用武力入侵乌克兰的时候，他这种诉求都失去正当性。先打人的就是错了。是。这就是说，在国际社会虽然是一个现实主义，可是还是有一些就是在评断，就是这一种正当性跟合法性的一些依据，所以才导致俄国一个人打34个国家，34个国家提供军援给乌克兰，所以等于说俄罗斯基本上没有正当性，所以其实大家也在讨论说，这个普京他当初打乌克兰，当然可以说是打别人，但是其实重伤的最后是自己啦。尤其我们来看到是在这一次瓦格纳的叛变当中，大家在讨论说，普京的地位真的还存在吗？尤其我们讲说这个普京，他本身过去大家强调的都是所谓的强人政治，他在整个俄罗斯真的可以用是含水会结冻这样的态势去形容都是不为过的。但是这一次不论是俄乌战争，还有整个瓦格纳的叛变兵变，有没有可能也导致这个普京的政治生命已经慢慢的走向终点？有，我觉得刚才主持人讲的就是很对吼。其实现在普京他的这个政治，不要说他的政治生命，就是他政治舞台已经开始被受到侵蚀了。普里格金就是他一手扶持的瓦格纳集团的领导人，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讯号。我们刚才稍微解释一下，他对俄罗斯国防军里面一些高阶将领的那个就是影响力。那第二个，我们稍微补充一下，就是为什么他普里格金跟肖伊古会翻脸？主要就是在2019年的哈萨姆之战。当时大家都还记得，2018年的时候。就是美国前总统川普跟习近平先生在海湖庄园吃晚餐，那接着就说我下令攻击叙利亚，因为叙利亚政府军用化学武器就屠杀人民，那美军就介入叙利亚的那个就是一些战役了。那接着在隔年2019年，就是哈萨姆区域，就是美国的特种部队，就是前进观测的这种小股的特种部队，发现被敌对势力攻击。那他们当然美军都很厉害啊，他们可以监听无线电讲俄文的，他们就说这可能是俄军。那立刻当时的这个美国国防部长立刻就一通电话绕到克林姆林宫找那个俄国的国防部长肖伊古说，请问一下这个在叙利亚这边的俄国人是不是你们的人？他说不是，所以美军就放开手了，就是直接就是什么。AC-130鬼怪的这个炮艇机啊，还有海马斯啊，什么可以丢的都砸过去就对了。所以肖伊古就是普里格金当时就是对于俄国国防部的这种论述，就是结下了一个本身就在当时就有嫌隙，就对。那第二个导火线当然就是巴赫姆特的战役，大概是这样子。所以等于说，2019年到现在，那时间真的非常长。所以等于说，普京也容忍很久。如果我们是一个强人的角度来看的话，但其实我们知道2024当然大家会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年份，是因为
这个对俄国来说，对普京来说，也都是他能不能延续政治舞台一个非常关键的缘分。因为这个俄罗斯要在2024 3月举行总统大选，虽然大家对于他们选举的这个正当性，还有这个有效程度，都会觉得有一点质疑啦。不过他在2021年的时候修宪，允许他自己可以再参加2届的总统竞选。如果他真的可以做到2036的话，就是83岁了。但所长，你认为说2024他有可能参选？因为有传言说他有可能要提前宣布他要参选，来遏制其他的异音，就是反对他的声音。那你认为会继续吗？这一次对他来讲就是压力很大了，两难。因为刚才讲的这个普里戈金，另外一个代表性人物就是俄国的末日将军，对，苏洛维金也被清算了。对啊，所以说现在就是说，从俄国这种国防部通常是一个国家就是最谨慎保守的一个单位，都出现这么多可能对于这个普京不开心的人物的时候，你就可以想象在其他领域了。对，所以普京他在就是宣布参选的同时，很有可能就会面对其他人就是不支持，或者是消极的，就是行动来抵制。那这对普京他的连任来讲，可能都是一大挑战。但是这就是西方国家第3个期望的。对，就是好吧，那如果俄军不撤军等等，那至少就让这普京下台。那如果普京下台的话，俄国可能就会重新改变它的体质，变得稍微就是民主一点。对，那这样子，这个俄乌战场可能就有另外的解放了。好，看完普京，我们要再来看到是这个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尤其他在2024的时候，也是他一个关键年份，因为他也要选。虽然说现在这个乌克兰是战时的状态战时状态，他会不会照常举行选举还很难说。不过原本2024也是他的大选年之一，但是其实现在大家讨论到乌克兰非常重要，还是讨论说，现在他没有拿到进入到北约的门票，因为没有一个明确的时间表。但是在这一次的北约的会议当中大家说他是有失有得，失的是他没有办法拿到进入到北约的这个特定的时间表，还有特定的进程，但是他其实得到了非常多的安全保证。那我其实也想要请教所长，就你来看，在这一次当中，他到底是得失哪个比较多一些？目前看起来，当然泽伦斯基他得分是比较多了。对，一方面我们都记得他是所谓喜剧演员出身那在他第一次当选的时候，普京先生还是在公开场合都对他冷嘲热讽，嘲笑他。对，那没想到就是他面对俄军入侵的这种军事压力的时候，他展现出这种领导的能力。事实上，演员出身的总统，另外一个很著名的就是雷根总统。所以我想就是说，这一次俄乌战争这样子发展下来，对于就是泽伦斯基他要争取连任相对是有利的。对。接着就是看他国际艺术的手腕，他目前在国际上的那个形象就是穿着军用汗衫，对，表现出这个就是大敌当前我不为所动的这种勇气。那接下来他要更细腻的争取其他国家支持了。对。比如说，我想他也知道现在要加入北约是很难啊。对，因为其实一开始的时候，这个美国总统 Joe Biden 就说不可能，因为他很担心会引起这个北约跟俄罗斯的抗争，引发第3次世界大战。这某个程度就是跟我们中华民国一样，就是说我们是主权国家，我们应该可以加入一些国际组织。可是现实会让我们遇到很多阻碍。对，所以就像我们刚才讲军事战略一样，强攻是一个方法，可是可能失败率很高，你一定要迂回。所以我想泽伦斯基他也是要加入北约，是他们整个举国上下最高目标，因为可以永远的就是说比较安全。对，One for all, all for one， 北约的精神就这样。你打我一个人，我就全部压上去，群殴。那但是在现实的情况之下，北约当然就是说囿于俄罗斯的压力，可能就不会让他加入。那这个迂回之路就是艺术了。那现在至少欧盟已经就是说展现善意，先让乌克兰可以加入欧盟。所以我想现在泽伦斯基他一直在讲加入北约，他可能就是
把筹码、把条件拉高，对，拿来换取其他国家说啊，暂时不要，那我给你更多的军援，应该是这样子。所以等于说，他说他喊加入北约，当然这对北约这个对乌克兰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承诺啦。等于说加入北约，可能是他自己国内国民上必须希望他要提出了一个要求跟诉求，但他把期望值拉高之后。然后接下来，他透过这个其他国家可能没有办法完成他的期望值，但至少给你其他的东西。对，乌克兰当然就是说，他们在90年代就是脱离前苏联独立之后，对，当时他们有就是说放弃核武了。的确，乌克兰原本是前苏联的一个军工就是产地，像中共现在辽宁号航舰，其实当时也是乌克兰建造的。那后来就是在敖德萨。就是说放着可能变更快废铁了，才被中共买回去改造成现在的辽宁号。所以乌克兰它的基本的基础工业还不错。那当时他们放弃了这个核武，就是克林顿总统也承诺，跟当时的俄罗斯总统叶尔钦承诺说 ，OK， 我们会共同保障你的安全。没想到就是这个普京上台之后，就一再的说北约东扩是借口。就是造成俄罗斯不安全，就对乌克兰一再的这个就是采取军事威胁。我们可以诚实讲，俄罗斯他在意的其实不是北约，而是他要确保那个出海口就是一个不动港，这才是他真正的一个战略重心。只是他要一个借口，就是你威胁我，来塑造我用兵的合理性。这是整个就是俄乌战争背后的真正的本质。那西方国家也看穿啦，所以在这种情况下，虽然说不要再塑造借口让乌克兰加入北约，对，但是实质的军事援助，我想只会多不会少，连这种就是比较敏感的子母弹都给乌克兰了，对，非常敏感。但其实我也蛮好奇说，当然我们说这个刚刚所长讲到这个。泽伦斯基他非常重要的功课就是如何细腻的拿捏，让大家都可以支持他，而且给他更多的武器。但其实以英国的角色来说，在之前他们的国防部长其实也说了，对于这个泽伦斯基开出来的这个武器清单，他说我不是 Amazon， 我不是亚马逊，我没有办法说你开什么。我就给你什么，但其实我们讲说资源有限，但欲望无穷。这个资源有限，我们讲说不论是军费或者是其他一些武器的配备来说，这一次俄乌战争让很多的欧洲国家、北约国家都认为说，其实我的可能国家安全是有问题，而且这是我长期忽略的部分。但面对泽伦斯基，面对乌克兰的要求，我好像站在公平道义的这个责任上，我好像也不能不给。那现在。泽伦斯基到底该怎么样统合他的期望，还有这个其他国家他自己本身可能有些取舍方面的要求？现在的确就是说，国际间可能最怕是出现一个疲倦症啊，就是说给你这么多的援助，然后乌克兰还是像是在看到 Christmas tree， 看到耶诞树什么都要，对。那这个部分就是泽伦斯基他去拿捏的艺术了。对，他可能要跟这些盟国解释为什么需要这个东西，要有一个理由。那别人可能就是会比较清楚，你不是就是狮子大开口，一个 list 出来吓死我了，而是说你这个可能是可以达到什么目的，什么原因？那这样子的这个军援就会有更大的正当性，而且等于是说让这些西方国家可以更理解。其实乌克兰它目前等于是在替西方国家打，如果乌克兰沦陷了，那下一个就是波兰，这样子才会有个就是比较好的一个就是说说服力，但最重要的就是在艺术上的拿捏，可能就要避开这种就是什么都要的一个事情 ，everything 变成 nothing。对，那我其实最后也想要请教说，当然我们看到这一次泽伦斯基在整一个俄乌战事的战事当中，他非常发挥了他这个自己的统御能力，而且展现了这个站在民主阵营的这一方如何勇于对抗强权。那其实类比到台湾，我们可以发现到我们讲说这个乌克兰他也没有加入北约，目前来说啦，当然未来
是有机会进去的，但其实以台湾的角色来说，我们也对被很多的国际组织拒于门外，因为中国大陆的压力的关系，但是它却可以统合整个西方国家的资源。我们台湾到底该怎么做才有办法？应该说我们怎么从这个俄乌战争当中学习到我们未来可能会面临到一个处境的一个解放？好，西方国就是乌克兰跟中华民国各有这个就是优劣势啦，比如说。乌克兰毕竟它至少在国际间有个就是被承认的国家主权的身份，对，所以它正常的外交等等，大部分80%都可以进行，除了加入北约之外。可是它比较不利的是，因为跟隔壁的坏邻居就是陆地接壤，而且这个1400公里长了，俄国就是走路都入侵了，那中华民国就是说囿于中共这种不理性的一个就是偏执，所以我们在外交上会比较受到就是说局限。可是我们比较幸运是有个台湾海峡，所以如果我们善用这个地形还有现代的飞弹科技，我们是有很大机会可以保护自己。那剩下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耐心，耐心就是说跟这个外交艺术是等量齐观的啦。也就是我们不用就是直线的思考说这是直接要加入什么什么国际组织，对，而是需要去发挥我们影响力。最后就是说中共，他在1949年建政之后，他也花了将近23年才加入联合国。所以我想就是在民主自由的这个阵营里面，中华民国我觉得时间是站在我们这里的，可是我们要先有一道硬实力，就是军事力量来保护我们自己，才可以让这个战略耐心就是发芽、开花结果。所以我本身我客观讲，我们不用夜郎自大，但是也千万不要妄自菲薄。对，所以当中的尺寸拿捏是非常重要的。对，这就是所谓的外交艺术了。最后我们可以说，就是我们台湾就是大家同岛命，走过风风雨雨。在就是说内部的政治也许有很多不同意见，可是我们对外应该要一致的，彼此保护彼此。对，其实这个泽伦之气对外坚定的形象，也都是我们必须不只是我们台湾的领导人，而且是整个全岛的民众都必须来学习的。我们在今天也非常谢谢这个所长接受我们的访问。对，谢谢。就是像我们今天可以在这里谈，就是因为有新闻自由。对，有新闻自由，就是因为有那个硬实力保护我们。这是中华民国宪法的精神。在战争当中，我们或许也看到和平的可贵，而且自由民主的可贵。我们今天非常谢谢所长，感谢您收听今天的 TVBS 看世界，我是彭智宇，我们再会。瓦格纳一日兵变挑战普京权威，俄乌战争超过500天，台湾会变成亚洲乌克兰吗？中国对台军演侵扰，习近平不掩饰统一野心，台海风雨，全球戒备一触即发。TVBS 看世界带您解读新世界。大家好，欢迎来到 TVBS 看世界，台海风云，全球戒备一触即发特别节目，我是彭智宇。人家说，目前台海是全球最危险的地方之一，但生活在这一块土地上的我们，似乎是不知不觉。孙子兵法就说了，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到底如何理性了解中国大陆对我们的进犯野心，同时也理性的来探讨我们的国防政策有什么需要改进跟检讨的地方，而打造一个台湾专属的制胜方程式，是今天这一集我们想要带您来一起讨论的。而今天我们邀请到了前参谋总长李喜明李总长来为我们详细的解析。李总长你好。智宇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在跟总长有更深入的讨论之前，我们先来看到这次报道。国军铁甲拂晓出击，队列穿梭在市区街道，这些年渐渐成为日常。从仗在哪里打，兵就在哪练，到处处接战场，时时都训练。国军的训练目标近年不断调整，也包括了战备月，早就变成周周操、日日练。原因就是当前台海情势。陆航地面部队年度例行实弹操演，验证官士兵精准打击能力。然而，威胁的现况总是比模拟情境来得复杂。
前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台结束后，中国大陆先用超过10多枚东风快递对台美往来表达强烈不满，再派基建封锁台湾。国军严阵以待，但没想到21世纪以来最紧迫战况，此后成了常态。我已抵达台岛北部附近。2023年4月，总统蔡英文访美会见新任议长麦卡锡之后，解放军环台战备警巡接连发动操演，透过官方的影片不断强调进逼台湾领海领空，也打破中线。某种程度上，它也是要传达就是所谓的常态化或新常态化的一个状态，就是把台海以及台海周边解放军这样子的一个巡逻航行已经成为固定的一个形态，而且它是中国的内政问题，它是中国主权的延伸，国际势力不应该介入或不能干预。重层包围不光是为了宣示主权，解析国防部公开资料，歼16、歼11和轰6快慢搭配，结合空中预警机和通信干扰机，在空中加油机伴随之下，跟无人机不时踏足台湾东南空域，越飞越远的编组行动，出于战略企图。共军基本上现在在练的是那种远征打击机群，那从宫古海峡、巴士海峡突破的打击机群，甚至于在西太平洋的航舰，它的目标应该是要捕捉我们国军、海军跟空军在开战前疏散到移转到台湾东部的战力保存的海空军主力部队，这样子他们希望在一开战，在战端一开始后没多久，希望就可以歼灭掉我们海空军的主力，这样子才能进一步掌握台湾周边的制海权跟制空权，为后续的联合登岛作战开辟比较安全的海空交通走廊。加上不时出现在东岸的共军军舰，国军行之有年的战力保存构想，如今面临严厉挑战。然而危机不止如此，我们电话的那个讯号的服务，包括网络的服务，这几乎都是断的。当然未来如果真的作战开始，我认为其实中共一定会把我们台湾对外的所有海底电缆一定都会把它切掉，或者是台湾跟外岛联络的电缆一定都切掉。就像我前面讲的一样，其实它目的很简单，就是要造成你的联络通信连不上，就是又聋又哑。马祖断网风波让外里岛差点变孤岛，电力、通信等等关键基础设施防护，近年国军操演一练再练，汉光39号兵推更是加大比重。乌俄冲突景况，我国政军处处借镜，但所有人都想问：台湾会是亚洲的乌克兰吗？这我们看得到，就是乌克兰有很多这个国际的这个经济援助、军事援助源源不断的到来。那当然，它是借由陆路的这个铁路运输进来，但是台湾是海岛，就如同我们刚刚所说的，台湾也要在这样子的环境之下，源源不绝地获得国际上的经济跟军事援助，然后要克服水路上被封锁的这样子的一个挑战跟威胁。所以这一点来讲的话，台湾可能要努力跟美国跟其他国际友盟一起协同，如何避免第一岛链战略位置和半导体供应，让许多人认为台湾一旦有事也不会被漠视。联合报5月一波民调数字显示，符合投票资格的民众有47%认为两岸不太可能在10年内就有战争风险，超过反方13个百分点。但是生命财产经不起一次误判。在中国大陆，其实从正式开始攻击之前的一阵子，就会有出现很多这种动员的迹象。那当这个迹象一出来的时候，坦白讲，就会开始对台湾的经济产生非常大的影响。我们的货币的币值一定会开始剧烈的变动，大家可能会抢外汇，那就开始贬值。那这个货币的贬值，当然会，也许就会造成房价，说不定字面上还会增加，但是实际上就是它的购买力其实，那个币值的购买力其实是大幅的降低，因为大家会把钱提出来，要去抢物资，要去换外汇，要去换黄金，等等。
战争不是火力竞技，是危机总动员，而军事是政治的延伸。决策者或大国博弈稍有不慎，台海争端一触即发。好，我们台湾到底距离所谓的战争有多近呢？我们先来看到，其实这30年来台海的紧张态势。第一个呢，其实要来看的话，大家比较有印象的是1996年的台海危机哦。当时是李登辉前总统要到美国去，而且对岸希望可以阻止李登辉连任。然后再来就是1999年，当时李登辉也提出了特殊的两国论。如果大家有印象的话，其实当时说两岸关系定位在国家与国家，至少是特殊的国与国关系，在当年其实也让两岸的情势是非常紧绷的。然后再来，我们要来看到大家也很有印象的是，去年就是美国的这个众议院的院长裴洛西来台湾，其实也引发了这个去年也有很多的解放军环台军演，也让当时的台海情势是比较紧绷的。但其实我们要来看到，如果我们来看到这3次的年份、3次的事件的话，好像都跟政治事件是有高度相关联的，对不对，总长？也没有错。你提到这96、99到去年的8月，甚至今年的4月，都是一个跟政治相关联。然后中国因为对这些政治的这些变化不满，它所引发的。那比较大家印象深刻是96年、95到96年的时候，就是号称的台海危机嘛。那个时候大家的骚动比较大。其实99年两国论的时候，其实在军事的立场而言，它也标注了一个非常不同的概念，就是原来在99年之前呢，其实到96年，它的军机、战机啊，这个还有它的战舰呢，几乎都不会往中线这里偏。99年是大概开始第一次，他大概很生气吧，就往在中线，那这对我们的训练空域、巡弋的空域就产生很大的挤压。到了去年8月，裴洛西来访引起的这个飞弹的试射啊，还有这些环台的这些军演啊，就把这个压迫挤到最高。总而言之，它还是一个对政治方面的不满。但其实总长，我蛮好奇，如果我们来比较这3次的事件的话，我们可以解读说，其实如果以程度来讲的话，我们现在是距离战争到底有多近？我可以这样请教吗？其实这个问题啊，大概没有人能够回答你距离战争有多近啊，你只能说你自己去观察哈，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军事能力啊，不断的上升哈，那我们基本上在没有什么变动之下，所以双方的持续的这个力量会差距越来越大。当越来越大的时候，那你可能面临的危机就越来越高。因为我们知道一件事情会发生，当然是因为一个是能力，一个是意图嘛。当他的能力越来越接近可以做这件事情的时候，那你的能力又越来越不如他，差距越大，那这也会鼓励他的意图了。那你就说到底距离有多近？那当然有很多数字了，大家也都有去看过这些国际的专家讲法。但是毕竟讲起来还是要看到时的国际的情势。也许你现在问习近平自己，恐怕他也不见得会有答案了。但是站在我们台湾自己的立场，其实我们该注重的就是我们要不断的准备。让他觉得他一直都没准备好，那我们就可以跟战争的距离有一段距离。如果我们一直不做准备，他的能力也一直上升，让他觉得他有能力做这个事情的时候，那我们距离这个战争时间就会变得很近。这是从我们的立场来说，我们应该去做准备的事情。应该要提高我们自己的能力，其实尽量降低对方的意图。没有，我觉得其实这是非常重要的。那说到意图，我们就来看到，其实中国大陆其实一再提到的就是习近平的统一大梦。我们提出这个是希望大家可以理性的来看待对岸他的思考方式到底是怎么样哦。其实我们来看到，习近平是在2012年接任总书记的时候，当时他就提出了这个中国梦，而且他也讲说了，他要实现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而且呢，在国家层次来说就是强国梦，如果在军队的层次来说就是强军梦，而且呢，其实他在12月份的时候也接见了梁振英哦，
对香港的同胞是这样说了：香港同胞一定会一起来实现中华民族伟大的复兴贡献力量。他也说，其实针对这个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其实香港的同胞绝对是念兹在兹的，就是才2012年的说法。那到了2019年呢，出现了告两岸同胞书，当时就发展出了习5条，而且呢，他是怎么说？第一个，他还是把民族的复兴放在第一个，而且他强调了和平统一，甚至呢也说了要探索两制的台湾方案。在这一次的习5条当中，他对这个两岸一国两制有明显的这个阐述，而且蛮长篇的。他再来说了，他坚持了一中原则，而且深化两岸的融合发展。第5呢是实现两岸同胞的心灵契合。到了2021年的时候，这也是非常关键的年份哦，中国的建党100年。而他的这个幕僚，这个相关，人家说是他的智囊学者郑永年，他转述说，其实统一大业是中国梦，实现只是时间的问题，不是台湾要不要统一，是什么时候，还用什么样的方式来统一。当然，我们提出这个是希望大家可以理性的来看待中国大陆到底在想什么。我想要请教总长哦，其实光是这一句话说，不是台湾要不要统一，是什么时候跟什么样的方式？那我想要请教总长的是，我们该怎么样合理理性的来探讨中国大陆的进犯的野心呢？其实我们从1949年这个中共建立中华人民共和国以后，它的统一台湾的这个意图就没有变过嘛。从学习台湾到解放台湾，到现在统一台湾，不一样的词儿，可是都是一样嘛。过去是解放，做一样的事嘛。那习近平在2012年接任这个总书记以后呢，变得比较不一样。他提出一个中国梦，那你也可以看中国梦现在深植所有中国人民的人心，那也是他不断的打破规则、延续权力的一个非常好的口号嘛。那如果我们把中国梦简单的来讲的话，它大概就是这个国家富强、人民幸福、民族复兴嘛。那民族复兴什么叫做中华民族的伟大民族复兴？那如果没有统一台湾，它怎么能叫做民族复兴？所以他刚刚他也说过了，那这个民族复兴、统一台湾、民族复兴，绝对不可缺少的一个拼图嘛。那已经不是说要不要统一台湾的问题，是什么时候统一台湾？因为没有统一一个台湾，你就没办法完成民族复兴嘛。那民族复兴是完成中国梦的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因素，所以这样子的威胁之下的始终存在嘛。那我们台湾的这个同胞的自己的自主的意识，他们似乎就并没有在考虑。那他又是一个集权的国家，他这个集权国家做什么事情，他似乎不需要商量，他要做去做。他如果也是一个民族制度的国家，那么就可以用文明的方式来解决嘛。那我们现在的面对的问题就是说，他如果不愿意用民主文明的方式来解决，对台湾来说就是有一些风险，就是有一些这些威胁嘛。那我们现在面对的问题就是先把它本质来看，他反正就是要统一你啦，只是什么方式而已，最好是和平统一了。但是你又不愿意接受一国两制情况之下，那这是他的唯一条件，那你显然和平统一的这个希望就很渺茫嘛。那希望很渺茫，但是他的这种神圣的历史的使命又在这个地方，他一定要做到。那几乎武力的冲突、武力的统一变成似乎唯一会去做的事情。那我们就是要注意到说，他这个武力统一的方式什么时候会越来越强烈，可能性会越来越高。那我们当然尽量能够堆高它的成本，然后然后把它的风险也堆得越来越高，让它一直下不了决心嘛。那我们现在主要能做的东西就是朝这个目标迈进，比较务实一点啦。但总长，其实我也蛮好奇说，就是您也提到说，其实以中国大陆的角色来讲，它本身非常擅长去观察其他国家，然后其实也从其他国家的经验当中学习，变成自己的一个内涵跟内容。那如果说大家会认为说，其实在台海的如果可能发生战事之前，其实大家可能看到这1年多的这个俄乌战争，那您来看其实大家也在说，其实观察俄乌战争，其实最
严密，而且是看得最仔细的，就是中国大陆，因为他希望可以从这次的战争当中获取，可能是也许是统一台湾，或者他们讲解放台湾的一些资讯来看好了。那您觉得中国大陆在俄乌战争当中学到了什么？有可能会用在台湾上面的？总的来讲啊，俄乌战争啊发生一直到延续到现在1年多哈，从这个1年多的来说哈。对两岸的这个冲突的发生，我觉得它并不是什么多坏的事情，因为在俄乌战争之前呢，我们大概所有的西方世界都认为乌克兰没什么机会，大概很短期就会被去解决，但是结果呢，拖到现在一年多哈，那这个当然是一定中国它一定会花很大的力量来去研究。对习近平本身来讲，说他可以去设身处地的去想想看，说普丁当初决定下达这种侵犯的命令的时候，他一定先问了这些军事的参谋、军事的首领嘛。那军事首领一定给他一个很肯定、乐观的答案，他才会做这个决定。但是战士的反应跟他们这种建议显然会互相冲突。对。那么有一天，如果说习近平觉得时机到了，他就问他的军事军头、军事将领说：“我们有没有能力很快的就能够武力统一台湾？”那按照中国传统文化，当然都一定都说可以。但在从俄乌经验的反应上面来看，习近平可能就会去仔细在思考文化的问题。我这样子问他们，他到底是为了取悦我的心，满足我的心呢，还是我们真正有这个实力？他会变得比较审慎了。第二个就是俄乌战争上面的，可以看出来是说，你去侵犯别人，你国力虽然比较强，但是弱国还是有机会抵抗的。那弱国还是有机会抵抗的，当然我们大家都知道，运用这一些不对称战争的方法，能够有效的抵抗。那有一天，如果说中共决定来武力侵犯台湾，他是强者一方，我们弱者一方，那我们从乌克兰战争上面所学到的这些不对称的思维、不对称的作战。用这样子的方式跟他对抗的时候，他会不会也会重蹈俄罗斯的覆辙？这个可能他也会去仔细的考虑。所以他现在目前来讲，就是怎么样能够从俄乌战争中他吸取的经验教训，不要去犯这个俄罗斯一样的毛病，而且他能够速战速决。他如果有一天他真的决定武力统一台湾的时候，他不会像俄罗斯这样深陷在战争的泥淖，很快的就能够解决。这是他一直在注意的事情。那相反的，那我们当然也就是说，我们怎么样能够让他一直想不出一个好的方法，能够不会像俄罗斯这个侵略乌克兰这样子啊，陷入这么久。那越快的征服我们，他的意图就会越强。那这是我们要准备的方面。对，这的确是我们要来准备的地方哦。但我们要来看到，其实大家还是会来讨论到的，就是什么时候是关键的时间点。所以其实我们列出了3个关键的时间点。第一个，大家可能认为对台海来说会比较有危机的是2027的建军100年，就是中国大陆的建军100年的时候，其实当时习近平就是会要求解放军要发展成世界一流的军队。但是呢，到了2032年的时候，其实当时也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时间点。为什么？因为是习近平，如果他会继续连任的话，第4任期就是届满了，是在2032年。再来呢，就是2049年建国100年的时候，也就是他们认为说，如果真的习近平要实现他的中国梦的话，就是最后的验收时刻了。所以这些时间点是大家可能讨论说，台湾要特别注意、提高警觉的。而刚刚总长其实也提到说，其实要一个国家要侵略另外一个国家，非常关键的2个字，一个就是意图，再来就是能力，这2个都是必须要来加进来讨论的。但其实我想要请教总长说，哪些时间点是我们台湾特别要提高警觉的？还有，如果以一般像是我是平民老百姓来说好了，哪些的这个讯号是开战前可能大家就要特别注意到的？至于你其实你做这个节目很用心嘛，大概都有准备到2027、2032一直到2049，这是国际的这些专家学者一直在研究的一个指标嘛。那尤其2027跟2032就牵涉到这个习近平会继续要不要延续他的权力的问题嘛？因为个人的权利跟个人的野心呐，
势必会跟可能的冲突的时间点会产生嘛。他如果在他的这个权力持续的过程当中碰到了一些威胁，他也许就会利用这些东西来转移的目标。但也许他如果掌权都要到20年，他或许他想要留下一些历史的这个定位嘛，那可能他又会做出一些让我们觉得不可思议的事情嘛。那至于2049，那或许跟习近平来讲，理论上当然是已经不太有太大的关系。可是你可以看得出，他这个2049，他早就定为在他的军事化的这个强军梦的，已经要把2049这个建立成世界第一流的军队嘛。那所谓世界第一流军队，也就是说，跟已经这个美国已经并驾齐驱。也不把它看在眼里嘛。其实，在世界任何地方，它都可以争霸，更何况在它的这个家门口的这些附近嘛。那这几个时间点，我们确实是比较要注意的了。但是，其实是说，对我们来讲，其实不管哪一个时间点，我们自己在这个可能爆发冲突的时间点之前的准备啊，我觉得已经刻不容缓了。你即使到2027到现在大概也只有4年嘛。如果我们能够真正建立了一个贺主的力量，那一个句子的力量，让他觉得他一直没准备好，到了2027，那我们能够再加强这方面的这个能力，那么让他一直下不了决心，我们是有机会的。因为我们以小博大的情况之下，我们在比较低成本建立一些不对称的能力方面它比这种建立传统的载台要比较迅速容易的多了。但是关键是你愿不愿意这么做，愿不愿意抛弃这些传统的观念抛弃这些大武器、这些高科技、高单价的这种东西，这对我们来说，从我自己的推动不对称战力的过程当中，其实是困难蛮多、挑战蛮多的。所以其实大家对所谓的这个相关的武器装备，其实都还是有一些特定的思维哦。那其实我也想要请教这个总长，我们讲说，其实对于台湾来讲，其实很多人这么多年份提出来，或是这么多的报告这个提出来，还有很多的国际媒体其实都有在报道。但是其实台湾其实都知道中国大陆有可能有进犯的野心，但是在于知行合一上面好像一直都没有办法同步。就是我知道这件事情，可是我又觉得他好像不会打过来，然后也没有做出一些对应的这个反应哦。就是面对这种知行不一的状态，总长是怎么看的？其实这是一个心理的问题啊。当事件爆发的时候大家会有心理一些比较紧张、比较震惊、比较恐慌，大家的那个意识会比较强。但随着事件这个慢慢弥平以后呢，大家又开始松懈。这是一个很自然的道理。其实96年台海危机，那时候大家移民潮什么房价都受到影响。等到这个去年8月，就不像以我个人的经验、个人观察，就不像1996年那么。但是呢，确实是有一些比较敏感的人，他已经都在去做这个准备。只不过类似像这种人他不太会去讲话，那这些比较无所畏惧，或者说这个他没有他就认为别人一定不敢来的这样的声音会比较显得洪亮一点啦。但事实上事情真的如果发生的话，到底是谁会跳出来保卫自己的国家，谁会变成比较畏缩？其实跟他平常这个说爱国为国的这声量不见得是一致的。我们从我们的经验可以看出来，越安静的人其实在最关键的时刻反而是最勇敢站出来的。平常比较这种外放叫嚣的人遇到了战略时，他反而会去退缩。当然，这东西没有什么一个就是说这个数据化的根据了。可是我们要去理解这样子的一个事实了，就是大家就说总觉得说，中国不行了，还不敢了，有美国啦，或者等等这些原因呢，你会造成你明明看到这些事情，
你自己的行动跟你自己心里的认知又会产生这个冲突。但如果说人无远虑，必有近忧啊。如果你一直不去有这些 worry 啊，然后好好去准备啊，那你就是给他的机会。因为问题是说你害不害怕，畏不畏缩是一件事情，你有没有好好去准备，让他知道你有好好准备，是另外一件事，而且这是最重要的事情了。那总长觉得我们的国防教育应该要有所改进跟提升吗？我们的国防教育当然应该要做一些改进的，就是我们全民就全民来讲哈，我们必须要有一个这个国防的认知啊，大家是有一致的哈。对。那我个人是认为，不管任何一个人哈，我们希望就是说我一直拿那个老罗斯福的话，这个当做台湾的一个最好的一个方法，就是手上握着大棒子，但是轻声细语。事实上你台湾只要如果不要让战争发生，台湾就是赢家。对。台湾如果发生了战争，即使到最后我们成功保卫了，不让他统一你了，其实因为战场在台湾嘛，你也是输家嘛。对。所以不要让战争发生是重要的事情。但是你如果不让了战争发生，你大概有2件事情可以去做，一个就是你如何去预防它发生，另外一个就是嚇阻它，让它不敢动嘛。那预防战争，我是觉得这些双边的来往啦、接触啦、亲善啦哈，这些善意的行为都应该是要有啊，尤其不要去憎恨他啊，就像教父讲的，不要憎恨你的敌人，因为这会影响你的判断。因为即使你再不喜欢他，你都需要有跟他接触。你要了解你的朋友，你更要了解你的敌人。如果你想要一直生存下去，不让战争威胁你的话，这些是这些全体国民应该具备的东西。但是这些东西就是一种比较政治也比较心理上面的这些教育了。但实质上的教育还是要建立一个嚇阻的力量，让他觉得，因为他用武力，他就是没有把握来做这个事情。那但是大家两岸资源相差这么多，那你如何建立这种让他觉得他没有把握呢？那不对称的这个思维做法，它就是一个关键的新的东西。那如何去落实这个不对称的战力？那可能就是我们在全民国民教育的时候，大家都必须要去深思的了。否则，如果你自己的意见不一致，你很需要高端的武器，然后你又觉得这个不对称的规则比较重要，大家一直如果说没有建立一种 consensus 的话，那对我们的嚇阻的力量建立来说，就会比较不好了。所以等于说，这个大的棒子还是要握在手上。但其实，如果我们从这个相关的军费的分析来看的话，的确，我们台湾的国防武力跟中国大陆相比起来，真的是弱小的非常多。我们先来看到军费的部分哦。其实以中国大陆的这个国防预算来看的话，其实到了这个2023年的时候，已经来到了1兆5563亿，这是人民币。如果换算成台币的话，就是6.8兆了。其实年增率来到7.2%。但在台湾呢，2023年其实我们的国防预算只有5863亿，而且这还是把国防预算加进去。如果你看到，其实从2018年到2022年，基本上是缓步上升，但是增加的幅度并没有太多，反而是在2022年到2023年这一年相较来说，增加的是比较多。不过不管怎么样，跟中国大陆的投资比起来，其实都是差的非常多，而且两岸的军费差距，你可以看到，在2021年的时候差了16倍，2022年的时候17倍，在2023年，也就是今年的时候，差了11倍。那我其实我也想要请教总长说，我们看到这么这个敌我的资源这么不均衡的态势之下，相差这么悬殊哦，其实避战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思维。那就你来看，以现在来说，我们到底要如何避免战争？我们还有多少的缓冲时间？你现在准备的这个资料其实是算是比较保守。一般来说，我们也不会把这些特别预算纳入这些年度的预算来做一些计算。第二方面，中共的这个国防预算，它的透明度啊，西方世界一直去质疑。如果你按照那个很有名的瑞典的和平研究所 CIPRI， 它的统计，你可能我们两岸的这个军费的差距可能超过20倍了。20倍。对，所以这方面我们必须要
必须要有所这些认知了。那你去想想看，记住啊，这个两岸差距的经费啊，就是它只是一个指标啦，但是我们准备我们自己啊，不要受它侵略，其实也是有很多困境的。基本上我们现在有几个困境啊，大概第一个就是我们面对它每天都来的这些军机、军舰的这些灰色的威慑，弄得我们头很大。对。但是我们为了维持士气，我们又不能不去拿那些硬东西去应对。第二个，它这种全面进犯的威胁越来越大。第三个就是你两岸的资源军力相差越来越大。第四个就是我们刚刚你一直问的是，刚刚我们时间到底还有多少时间给我们准备？那最后一个威胁可能也是最严重，就是我们的人民呐，台湾人民是不是有一些在某些方面达到一些共识，能够团结一致来保卫我们的家园，会变得比较重要。我们必须要从这些挑战的东西，要赶快凝聚出一个大家都愿意、觉得都有道理的一个共识，不论任何党派、任何人民不同的意见，觉得都是该这样子去做。我一直觉得，除了这个军事力量是一种嚇阻的力量，让他不要觉得你自己的这个防卫的意志，还有自己的共同的这些信念，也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你看乌克兰战争，2014年克里米亚的时候，他很容易就拿掉了。为什么？因为克里米亚很多人讲俄语，他心也是向着俄罗斯，所以他很快就拿到。可是现在乌克兰就不一样，同样的这个战争，一个很快的结束，一个当然有些军事的力量，但是我觉得这个扮演最大的角色还是人民的自我防卫的一个决心呐。我们要展现出我们自己嚇阻的力量，不让他这个轻举妄动。在这样子资源这个悬殊的情况之下，我觉得我们最主要的是一个，大家是不是能够团结一致，展现我们的防卫的意志。我们防卫意志越强，我们反而越能够避免战火的可能的触发。所以意志的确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国防资产哦。但其实刚刚总长也提到，他在自己的著作里提到，其实我们讲说，要避战的上策，其实基本上就是预防战争，再下来才是嚇阻，然后最后下策其实才是打赢战争。所以说，以台湾跟中国大陆这个相关的国防资源差这么多的状况之下，避战绝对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但其实在整个总长的概念里头，非常重要的，我们一再提到就是嚇阻。但其实嚇阻有非常多的方式。就您来看的话，台湾最有办法嚇阻中国大陆的方式是哪一些？然后，其实现在也很多的国际在讨论说结盟式的嚇阻，就是我找到我的好朋友，好，我们共享所谓的民主价值来讲好了。但其实以这样子的方式来说，我个人认为它其实有一点两面刃，因为的确，好，我们透过团结这些盟友，有办法拉拢这个支持我们的力量，但相反的，我们也被推到了风口浪尖上。您怎么看这件事情？我们从嚇阻理论上面来讲，大概嚇阻有3种嚇阻。第一种嚇阻就是所谓的报复式的嚇阻，那就是核子武器嘛。你如果攻击我，可能就大家互相毁灭保证。那台湾没有核子武器，当然这种嚇阻力量我们不可能采行嘛。那第二种就是你刚刚讲这种结盟式的嚇阻。结盟式的这些嚇阻啊，但是记住啊，结盟式的嚇阻，它主要的意义是有一个很坚定的军事同盟，例如北约、美韩、美日这些条文式的。战略上面的有一句话要注意的，口头的保证不是保证。你现在从找到民主价值、共同的价值上面，想要建立一个结盟式的嚇阻啊，可能机会并不大。对，为什么呢？因为嚇阻有3个重要的要素。第一个是实力，对。第二个是可信度，第3个是沟通，就3个 C， 所谓的 capabilities，这个 credibilities， 还有这个 communications。那你这种结盟式的嚇阻啊，重点是说别人信不信？因为你第一个，你先有一个实力，当然结盟是一种实力，但这种实力你要变成有用，一定要让他相信你有这个实力，对，不然的话，你即使有这个实力，他不相信，他还是会动手的。
俄乌战争就是这样子啊。其实乌克兰已经有这个实力可以跟你耗很久了，但是俄罗斯相不相信？他没相信，所以他就做。他如果当初相信的时候，他可能想说，我深陷在战争泥淖这样子1年多，他可能就不会做。对。所以你这个节目式的贺主，不是说我们共享民主价值就能够贺主了他，你得看看中国买不买这个单啊。依我现在来看，他不可能买单啊。对，因为这个国际政治、国际跟国与国的之间关系，其实就是一个现实主义的关系。别人一定是考虑他自己的国家利益嘛，不管是大国、中国、小国，他永远考虑自己的国家利益嘛。那这种，如果相信这些什么共同的价值，然后认为这会有力量，你这种想法、这种理由啊，太偷懒。不要那么偷懒啊，总觉得说我们是民族、自由、人权呐、什么这些，所以呢，我们大家就会一起来这。如果你真这样子的话，对台湾的这个生存呢，太危险。不能依赖这个东西，而且我根本不相信中共会因为说你这样子共享民主价值什么的，我要是武力去攻打台湾，别的国家就是因为我们要保卫了共同的民主价值，然后一起来协助台湾跟你打，你会信吗？你自己都不信的东西，不要想叫你的敌人信嘛。那我觉得，那我们现在唯一的贺主就是我刚刚讲的2种的贺主的方式，最后一种就是叫做拒止式的贺主，就 deterrence by denial， 什么东西就是我建立自己的很强的力量，你不要来打我，你来打我，你损失会很大，而且你不见得会成功。对，那这个东西是一种自立自强的贺主，我们需要的贺主是这样的贺主，依靠别人的贺主，老实讲，通通不可靠了。对，而且其实以台湾跟这个美国的关系，就是一个台湾关系吧，它其实也没有明确的这个军事同盟或是军事协助的一个相关的确定写进条文的一个规定跟法律哦。那我们要来看到，其实现在这个总长其实在之前就提出了所谓的整体防卫构想啦，那以是创新不退阵的概念来做思考轴心哦。但其实我也蛮好奇的说，当然如果乌克兰其实跟俄罗斯，它本身打的也是个不对称的战争。那其实以这个我们国防武力还有国防预算这么有限的状况之下，我们该自己研发武器吗？还有就是或者是说我们如果要买的话，应该要买哪些武器会比较好？对台湾的处境来说，就我们刚刚探讨了，我们的国防资源差距这么多，就是他钱非常多，然后我们的钱非常少；他人也非常多，我们人也非常少。在这样子的一个悬殊的差距之下，你还要建立一个吓阻的能力，让他觉得他很难吃掉你。对，那你就要去想想看，其实这已经不是一个军事作战的问题啊，这是一个经济的问题啊，对不对？我们在做建军规划的时候，我们不太想到这个资源如何去分配的问题，机会成本的问题，对，优先次序的问题，所以我们以这么少的资源，还想要建立这样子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吓阻的能力，我觉得有3点，这个很重要。我们去做建立武力的时候，我们必须想，第一个，我们一定要建立的武力，我们要第一个要低成本，第二个要高存活，对，第3个是要高杀伤，你如果有低成本，你成本不够低，你的钱就不够建立足够的力量。如果你的存活能力很差，它很远距离就可以消灭你，你建立再多的能力都没有用。当然，如果说你这些的建立的力量，你对它没有杀伤性、没有毁灭性，对它的吓阻力量也不够。对，所以你如果说我们把这个不对称战力的这些一个从最简单的要素来看，大概就是低成本、高存活、高杀伤。如果你出了这个原则啊，你再去建立武力，不论你是想要自我制造，还要去买，你一定会搞错了方向。因为机会成本是一件，我觉得大家一定要去思考的。对，尤其这种传统载台非常的贵，当你买了这个东西，你可能就没有钱买另外的东西，牺牲另外一个。对，这是一个机会成本的问题。其实这不是一个军事问题，这是一个经济的问题嘛，对不对？这个我们古书也有讲的，无所不备，这无所不寡嘛。你处处防就等于处处不防嘛。你想在每一个地方都能想要战胜敌人，就每个地方你都战胜不了。为什么？你备多力就分嘛。你如何抓到你的重点，建立这个重点的坚固的能力，然后让他的战争目标没有办法达成，他来攻击你，
他不是为了攻击你而攻击，他为了有一个政治的战争目标。对，他如果确定他的政治战争目标没有办法达成，他就不会去动手嘛。那我们力量不够大，你想每个地方去防范它，那你会失败。你必须要抓到这些重点。那我的重点是什么呢？不管你是自制还是向外采购，低成本、高存活、高杀伤，这是我们一定要去特别注意到的地方。但其实我也蛮好奇的，是说，其实我们讲说，当然我们讲所谓的这个相关买武器，你必须要买这个痛点上低成本、高效益，而且呢，其实具有非常明显的杀伤力。但其实我们讲的是在嚇阻的部分。但如果我们今天真的是不适应走到下策，两岸真的开战的话，我们是也应该要重新把我们的圣战的这个定义再重新的来做调整。这个部分又是怎么样？总长怎么看？其实整个的这个理念呢，其实是贯通的啦。就是说我刚刚讲到说，你不要想要每个地方都打赢它。传统的战争其实就是一种控制的观念，打赢别人，歼灭别人的，不是你死就是我亡。对，但是呢，问题是你现在很小嘛，它很大。如果你还是用同样的观念来跟他作战，那你我刚刚讲过了，你不可能会有好的结果嘛。所以你要重新要把思想转一转。那如果说我不想并不寻求在每一个战场都来击败你，那我是不是可以告诉你，你的这个圣战啊，你达不成？我们如果重新定一个这个圣战，就是说我不是要在每个战场都能够歼灭你，但是呢，你就是打赢不了这条战争。你其实，在某些战役你会赢，但是你赢不了这场战争。那我们的重点如果说放在这个不让你达到这个战争的目标来看，那我们采取的观念就会不一样。我刚刚讲过，传统战争就是控制的观念。对，如果你用拒止的观念来代替控制的观念，所以拒止的观念就是我控制不了你。但是你也没有办法有效控制这些，你没有办法达到你要的目的。对，不管你在这个空域、这个海域、这个城镇，你确实是有比较控制能力比我强，但是呢，你就是没有办法有效的控制。就像那个俄乌战争，你看那个黑海，俄罗斯在控制，对，但他2颗海王星的把那莫斯科号打沉以后，就告诉你，你在控制，但是呢，你也没有办法有效控制，你根本不敢接近我，你接近我。你就会遭殃。如果我们把台湾海峡比喻作黑海，也是一样。或许台湾海峡你的兵力确实是占优势，但你想要接近台湾，那你可能你的脆弱性更高。你把这个观念思想改变一下，把你的圣战的定义稍微改一下，然后把你对战争允许战争的这种定义从控制改成一个拒止，然后你把这个传统改成一个不对称，然后你把每个地方都想赢，改成我只针对你敌人的战略中心来赢，来破坏你的这个战争的任务目标，那么你的成本就可以下降到很多很多。那这是我们有限的经费是可以做得到的。你跟他做一样的东西来准备它，你最后一定失败。很简单，就是资源比他少。那以现在来说，总长认为我们的政府或是我们的国军有接受这套想法吗？我觉得越来越好了。你其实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这个比较一下吧。我退伍大概4年多嘛，但是最近这2年，尤其这个我出书了以后，你会觉得有很多这些武力的这些筹备，我都觉得跟我的不对称的观念都很靠拢。所以他不会去讲了，他也不会去提这个整体防卫构想，因为你去提，其实整体防卫构想，我5年前就提了嘛，对不对？那你一直到最后再来提，总是比较尴尬嘛。可你做了这些事情，你会发觉其实跟这个不对称战力的一起都在靠拢嘛。你看，不管是发展无人机啦，甚至我今天有看到一则新闻，他这个空军也要向美国叫这个去采购这个叫做国家先进这个平面对空的这个防空系统，叫 NASAM。那我在这书上都有一些具体的
这些建议。我自己也非常高兴，看了虽然这个政府啊跟国军他并没有提这些东西，但是我觉得他们的做法一直朝这个不对称战力准备这个在偏移，我觉得这是一个可喜的现象了。我希望他们能够更偏移啦，因为很显然就是说，怎么样去拿捏这个传统的载台跟不对称战力的一个平衡点，这是一个很重要。一个是只能面对这种灰色规则来作用，一个是面对你生死存亡的全面进犯，孰轻孰重，自己要拿捏，哪一个摆得重，哪一个摆得轻，这必须要深刻的思考一下。的确，这就是非常重要、需要权衡的地方。不过，我们讲说贺组非常重要的关键还是在备战。那我们来看到我们的独家报道。纵指据点安全施工报告，于116登洞时发现铁机场方向一艘不明渔船向我方警戒海域。我1分钟1班，前去组织报告后续出报。国之北疆60年来战争未曾真正发生，只怕威胁蠢蠢欲动。前方800公尺处越界渔船，指定为军事重地，请技术离开。身在前线中的前线守备部队的日常是把警戒处置练成肌肉记忆，让各种类型的不明船只伺机逼近高登。然而，警告口号也得有人听。我发现1批以下不明式飞行器由北向南飞行，距离600，标高600。我不待命令，实施射击。希尔未必都从海上来，近几年一次又一次冷不防来犯的是体积小又飘忽不定的无人机。报告舰长，待命伍已完成射击前准备，待命射击。来者不善，卫哨官兵就战斗位置，装弹、拉柄、举枪瞄准空中目标，这是外里岛战备的新现况、新常态。看到有真的飞过来吗？有，真的是从这样高空这样飞过去。当下看到状况是？当下看到就是按照我们流程去准备，无人机会开始吹哨，然后我们就会，如果没有在执勤人，就会躲在掩体底下，不要让他们轻易的侦测到我们平常的活动。我只有看到就是我们洞6执行人员跟军长有射那个信号弹，因为那时候有下令就是不待命令，就是直接先射信号弹这样。警铃和脚步声同样在亮岛的海崖上此起彼落。面对另类共机扰台，不能只靠轻兵器，干扰枪如今全面进驻离岛军械室。现在演练的就是无人机过来，已经侵入到我们的领域了，所以我们会先使用干扰枪，让它的行动困难。然后如果它再更靠近，我们就会使用实弹将它击落。TVBS 采访团队前进高登和亮岛，直击国军弟兄们时时刻刻维持高度戒备，其因所在位置远离本土，却又和主要威胁毗邻而居。天气好的时候，从高登往西看，距离中国大陆的黄岐半岛只有9.25公里远。9.25公里是什么样的概念？航速30节的快艇到这里只要10分钟，更不用提环台军演，在这里就能清楚听到解放军的实弹火炮声。加上这里地势西低东高，如果这里被攻占架设炮阵地，将对南北竿形成重大的威胁，也因此当年这里被视为前线重要据点。眼前还看着中国大陆沿岸风机和福建北郊村的高楼林立，走出哨所，转过身就和我国北竿遥遥相望。岛上弟兄就近看管着闽江口风吹草动，压力可想而知。盖上机盖，盖上机盖。当时到岛上的时候，发现这边离大陆真的很近，然后每天执行卫哨的时候，就会看着大陆的船只过去。第4值夜哨的时候，看着对岸的灯光离我们这边非常近，就好像随时都有可能会有人会上岛。位处马祖列岛，距离中国大陆的最近点，使得高登
过去被视为解放军进犯必攻之地。而亮岛虽然独自立于汪洋，国军当年之所以坚持设立据点，是基于维护航行安全，也防止远在50公里外的东引被单独封锁。不过，现代武器早已打破这种地理限制。那时候我们有看到烟这样飞过去，当时候已经做好准备，就是随时作战。我们人在哪里，装备就在哪里。所以他们摸哨的时候呢，不像以前要砍脑袋、切耳朵，所以最多的其实原来是马祖最多的一个叫什么铅灰打火机。过去金门遭遇弹如雨下，并未在马祖完全复制贴上，这一代却因为情势再度升温，亲眼见证了烟硝冲天。最紧张就是上次大陆他们的操演飞弹试射，那是听得到发射声音，对，听得到声音，大家都赶快哨所冲出来，向上看，因为我们看到明显的烟雾，然后就烟雾就这样从空中那样窜过去，大家都准备赶快跑去要准备着装，然后取枪取弹。担心水鬼攀越绝壁、摸哨放信物的时代早已过去，取而代之的是更多准军事动作，游走灰色地带。大部分军舰他们不会离到我们这么近，通常都是会快速的从他们的黄旗港驶出，然后就会快速的离开。那偶尔也会有些会故意可能就是驶离靠近我们的警戒区域，那这时候我们就会赶快就是持续一直监控，然后随时会向摄像回报。我遇过有一次是我在洞六观测所执勤的时候，然后有一艘中国海警船，还有一艘中国海巡在外海大概8-9千公尺做大陆货船的拘捕，但是因为有点太靠近我们了，所以我们南竿也有出动海巡，东引也有出动海巡去做管制，不要让他们太靠近我们的领海。矗立于崖上的据点和国旗，见证战情变迁，继续陪着弟兄捍卫疆界。哪怕实际的战略价值早已不复以往，但领土之内，即便弹丸之地，铁汉们日以继夜，用行动坚守，寸步不让。那回过头来，我们来看到，其实现在在我们台湾的外岛，还有在整个台湾海峡上，我们的第一线来讲，其实现在包括我们的空域还有海域上，都会面临到中国大陆所带的灰色进犯，而且这样的状况，其实在2016年开始的时候就变得非常明显。包括现在大家其实都会很熟悉到，是我们防空识别区可能又被侵入，还有在海上的部分，中国大陆的采砂船也对我们的海岸，不论是对民众或是在军方，都造成非常大的威胁。那其实我也想要请教总长说，我们怎么去解读中国大陆这个所谓的灰色进犯？它也不是打你，但它就是一直骚扰你。而且有没有可能有一天，这个灰色进犯可能就像放羊的孩子一样，放久了之后就变成成真？会不会有可能因为这个灰色进犯而变成闪电作战的可能？灰色侵犯啊，最主要有几个目的啦。它第一个就是威慑你，让你害怕，对，让你恐惧嘛。那在军事作为上面，它也可以去消耗你的传统的兵力嘛，因为它多你少嘛。那第三个，它也可以练习他自己的这个活动的能力嘛，战场经营能力，对不对？第四个，它也可以测试你的反应能力再怎么样。当然，第五个，它也可以顺便去拒止一下美军在我们这个台湾附近的这些活动，它有很多的这个目的嘛。但是它到底它最终的目的还是一个规则嘛，它到底不是一个生死存亡的活动嘛。对，除非你所讲的，它可以突然从灰色的这个侵略侵犯的行动，突然变成一个全面性的真正的侵犯的行动，那这是确实有可能。事实上，你想要说产生一个突袭的情况之下，让大家都不知道，以现在战略情报、这个电子情报、这个影像情报这么发达，可能性不太高啦。那它很可能从某种演训威慑你的东西，突然转变成一个催澜对你发力，这确实是一个威胁。但如果说以我们现在每天只是大概这个20-30架飞机，或者这个5-6艘战舰围绕着我们
这个地方这样子的灰色侵犯，那还不至于构成一个非常关键的力量，说从灰色的侵犯变成实际的这个侵犯。它如果像那个8月经验像那样子的规模，我们就要比较小心了。你去想想看，它8月经验，它有10几20艘军舰来，我们还这样用1对1的这样子来监视它、监控它。万一它突然转成真正的战呢？对，它在同一时间全部来攻击你了。那我们不就？我们就完全没有胜算，这样。对呀，那对我们来说是极端的危险，所以我也在这边呼吁，就是说，你现在怎么样来反制这个灰色的威胁？你不能够再用这种对称式的方式，它传来你就传出去，它飞机来你就传飞机出去，就不能1比1这样子去，不能这样子做，而且也不能一定是要船对船。飞机对飞机的这种对称式的方式，你都要用不对称的思维去想想看如何来拒止、来反制它这些灰色的活动。那如果不能1对1的话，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去反应？如果面对这种灰色进犯的话，无人化可能是一个比较恰当的东西。我是觉得，像我们要成立，我们大概去年是要成立什么国家无人机队。我说这不是做口罩啊，你成立国家队也不见，你一定要先定一个很好的目标，我们到底需要什么样的无人机？然后大家一起再把这个能力啊凝聚在一起来发展的，而不是说你做几个，你做几个，那个不是量的问题，这是值的问题，这是作战需求的问题，而不是有没有的问题。我是觉得我们现在面对灰色威胁啊，我们最好能够具备那种长滞空的这些无人机的系统。对，你可以一直有这个无人，它过来，不管是飞机还是船，都有无人，我清楚的告诉你，我在看着你。对，我随时随地都能够锁定你，攻击你。你透露出这样子的一个对它的威胁的信号，这样就够了。不要再去消耗你自己的传统的这个军舰、飞机。你看那个海军的船是很辛苦的，人员没办法休息，舰体没办法保养，训练没办法执行。对，那长此以往，你一直把聚焦在这些灰色威胁，它有一天它真的全面进犯了，你反而没有练习，没有准备。那你面对的威胁，他多你少，他主动你被动，他新你旧，你说你怎么去面对有效的反制它？这些东西都是要用一些不对称的思维，因为你就是那么小，它就是那么大，你用对称的思维就是不行。不对称的，不管是作战也好哈，应付任何事情都需要用一个不对称的思维，你才可能有效力的保护你自己。不过我们说到所谓的这个思维上的转变哦，在俄乌战争之后，其实的确有非常多改变，包括我们说的这个陆海空。其实过去你可能会想到的是装甲车啦、战机啦，或是战舰等等。其实现在发现说飞弹才是重点，因为如果今天在海上武力的部分，其实反舰的飞弹或许会比战舰好用，还有这个防空飞弹，在这个俄乌战争当中，其实也算是一个建功非常重要的一个武器哦。那这个总长怎么看到说，其实台湾从这个俄乌战争来看到的话，可以怎么样调整我们的军事布局呢？其实大家已经可以看得到啊，如果战争的本质啊，现在大家的重点的焦点都不是你有多少载台，而是你有多少弹药。对，他们现在这个乌克兰只要消耗这么多，大家就发觉弹药才是真正的。对，那我在推倡的这个整体防卫构想，我讲了一句话：这个 munition kills, platform doesn't。对，弹药可以杀敌，武器可以杀敌，载台不能杀敌。但是你看，我们买那么多 F-16啦，不管买什么几天啦 M1A2，那些都是载台。你要杀敌，你还要再付出额外的钱去买这些武器弹药。所以我们怎么样去建立这个能力呢？就很简单。我们必须一定要转换什么呢？我们必须要转换一个传统是以载台为中心的一个战力的整建，改变成武器为中心的一个战力的改变。不要太重视那些很华丽啦、先进那些载的，对。而重点在你有什么武器能够真正打到它的要害，然后它没办法攻击你，也就是你有高层火力，你有很高的杀伤力。它很脆弱，
那么这样子你就能够成功。那你不需要那些华丽的载台嘛？那华丽载台最终来还是要靠这些武器、弹药来消耗你。所以你把改变想一想，花最多的钱的其实不是武器弹药，而是那些华丽的载台。那如果你不要那么在意那些华丽的载台，把你的资源多用在武器弹药为中心的这种战力整建，那你就会收到实质的效果。所以等于说，你重新设定的目标，不论是可能保卫台湾，或者是说有其他的这个相关的所谓的目标的设定来说好了，自然就会牵到所谓的资源分配，自然就会有架构整个国防武力的这个政策非常重要的一个方向。但我最后想要请教，其实在总长自己的书里，其实也提到了非常多《孙子兵法》的一些概念哦。其实我蛮好奇的说，《孙子兵法》大家会讲不战而屈人之兵，就是避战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那如果从不战而屈人之兵这个概念来说的话，台湾可以怎么样办到这件事情，可以有效的防止中国大陆的进犯，以和平当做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你说《孙子兵法》它有一些战争的原则，其实是颠扑不破的。如果你真的要看《孙子兵法》，我觉得我自己的观察有2个重点啦。第一个是他提出的关系是慎战，慎战是就是那个谨慎的慎，对，你不要随便发动战争哦。那这个如果说你可以达到你的战争目标，就是你讲的不战而屈人之兵，那就是胜之胜者，最上等的胜。第二个就是要先胜，如果你非得面临战争不可的话，你要发动这个战争，你一定要知道你一定会打胜，你再来发动这个有把握，你一定要，基本上它有2个级，一个是胜战，一个是先胜。那这是对强者来讲，或者对对等的方式来讲。那你刚刚提出一个题目，其实比实际的《孙子兵法》的上面还严苛啊，因为我们一个比较弱小的国家，要面对想运用这些战争的这个原理，能够不战而屈人之兵，是很困难的。对，因为你的力量是比较小的。那我还是要重复的讲，要很简单，你力量比较小，你就要建立一些关键性的能力，让他虽然能够打赢很多东西，但是他就是没办法把你吃下来。所以你还是要回到你不能让他达到他的战争任务、战争目标，而不是一直在寻求建立一些能力，想要在战场上打赢他、杀死他，不能这样子想。你如果这样子想的话，你想要不战而屈人之兵做不到，他也不太相信你能够在战场打赢他。你要让他相信，你即使在战场能够战胜我，你还是达成不了你的战争的目标，那他不敢发动战争。对弱国来讲，你不敢发动战争，我能够预防到战争，我能够吓阻战争，这就对弱国来讲就是一个不战而屈人之兵了。对，那我最后还想要再请教总长说，当然您刚刚一直提到说，如果台湾要必须可以吓阻中国大陆的话，第一个，巨大的棒子是非常重要的。然后其实前面有一句话就是轻声细语。您认为说这个轻声细语，由于我们在一个比较敏感的时间点，就是2024马上就要选举了，您觉得在两岸的关系调整上，可以怎么样做调整？我是觉得啊，现在两岸的这个情况扭在这个地方，大家谁都不愿意把这个步调放得比较轻柔一点。其实这个从对战争来讲，这不是一件好事情。在我来讲，我是觉得我们从预防战争的立场来讲，或许我们应该批评中共的这些独裁专政，但是呢，我们应该对这广大的中国人民是很亲善的，因为我绝对不相信那因为现在共产党员大概9000万嘛，假设其他13点亿是一般的中国人民，我不太相信会有超过1半以上的中国人民希望用武力战争方式来统一台湾嘛。那你如果说能够跟这个绝大部分的这个中国人民、一般的人民能够亲善，让他支持，觉得台湾的人民都是非常善良、爱好和平。对，他们虽然希望统一，但是也希望用一个文明的方式来统一。干嘛一定要用血腥的方式统一呢？如果你能够达到他这样子的目的，让他的中国的人民觉得我们应该用文明的方式来试着统一台湾，但你就可以不战而屈人之兵嘛。
那这就是一种轻声细语的方法嘛。如果你能够用轻声细语的方法，能够打动中国的人民啊，中国共产党他最怕的就是他的人民。你去把他的这些人民拉拢到你在这个地方，他为了不敢得罪人民，他就不会敢来，对你动武嘛。那这就是不是标准的不战而屈人之兵吗？这当然这也是轻声细语啦。那其他的方法当然手上拿大棒子啊，那军事准备当然是需要的，但是轻声细语去跟他有接触，去跟他建立一些很善意的氛围关系，我觉得这是在任何时间都需要。你看美国现在遏制它，美国也不断的要，对他也是一直去出访中国大陆。对呀，对呀，它道理其实都是一样，都是如果都把它讲的变成他去出访中国大陆就是轻声细语，他想要遏制中国，对不对？不给管制他的这个晶片，那这就是大棒子嘛，是不是？他就是嚇阻跟预防嘛，这其实不管是边打边谈的概念。对对对，那尤其我们对我们弱小的国家，如何运用这个，尽量把手上那个棒子能够变得更坚一点，然后能够轻声细语，不要让它有挑衅到，刺激到我们的这个理由。我觉得这很重要，尤其你去争取这些广大的一般的中国人民的认同来支持你，这种轻声细语，这才真叫做不战而屈人之兵啊。所以的确我们讲说要避战，所谓的威吓力，还有吓阻力，甚至呢背后的这个相关的所谓的正常的双边交流，恐怕也才是互为标的，一体两面，才可以达到所谓的避战的最终目标。我们在今天也非常谢谢总长参与我们的节目。好，谢谢自己。好，感谢您收看收听今天的 TVBS 看世界，我是彭智宇，我们再会。瓦格纳一日兵变挑战普京权威，俄乌战争超过500天，台湾会变成亚洲乌克兰吗？中国对台军演侵扰，习近平不掩饰统一野心，台海风云，全球戒备一触即发。TVBS 看世界带您解读新世界。